之前排队吃的100多一只的窑鸡啊，米酒在家不到50块钱搞定了。关键是不用排队，操作简单，味道还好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一口啊，一定要认真看。做窑鸡呢，是不要选太大只的那种鸡，不容易入味儿。那既然不用买太大只的鸡呢，米酒建议啊，就买散养的走地鸡啊，好一点，肉质呢不柴，还容易入味儿。买回来的鸡呢，洗干净，去掉头颈和鸡爪啊，我们用开水烫一下。这样做呢，可以让最后做出来的鸡皮啊，口感和颜值呢都会更好。在鸡胸和鸡腿部啊，用叉子戳一戳，方便腌制入味儿。但是要注意什么呢？就是不要在鸡的表面直接戳啊，不然鸡成品出来的时候皮开肉烂的不好看。准备好之后呢，我们撒上乔主一家的这个窑鸡粉啊，他家这个一袋呢正好适用于2斤，我买的今天这个鸡呢正好2斤多一点。他家这个窑鸡粉啊是古法配方加上竹盐的组合，最后做出来之后呢，口感呢很醇香。另外只需要加入老抽上色就行。最后用食用油啊封住味道，塞入这个洋葱、葱和姜，去腥增香的同时啊，可以填满鸡的腹腔，让鸡在烹饪的时候呢不会塌陷变形啊，做出来的鸡比较饱满好看。都弄好了之后呢，我们腌制2个小时。时间到了之后啊，我们把腌制的料啊再次涂抹在鸡的全身，根据你自己锡纸的大小啊，一定要把鸡包裹完整，只包裹一层肯定是不行的。在锡纸上喷上食用油，防止在烹饪的时候呢，鸡皮和锡纸粘连。包裹的目的呢，就是确保在烹饪的时候不能因为包裹破损导致汤汁流出。最后倒入剩下的料汁。我们把烤箱先预热，然后把包裹好的鸡呢放入烤箱上下200度90分钟。用这个时间做出来的鸡是软烂脱骨的。如果你喜欢有嚼劲一点的话，可以适当的缩短时间。如果你家是空气炸锅呢，用同样的温度设置70分钟，但是最好在中间呢给鸡翻一个面。时间到了之后呢，不要急着取出，在烤箱里面等个5分钟。再取出啊，最后在成品打开的时候，也是最有成就感的时候。自己动手做美食啊，在此刻这个意义啊被具象化了。成功解锁美食之后的成就感和幸福感非常美妙。窑鸡我建议大家趁热吃，香气扑鼻，鸡皮香糯，鸡肉嫩滑入味，真的不比窑鸡店排队吃到的味道差。非常简单，建议大家都试一试。这里是米酒一家的生活美食分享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